你好，你要更换那个里面这个音效 IC 的哦，我已经3台都帮你换好了，啊，也都测试过了哦。那个每一个那个喇叭插孔都有测试哦啊，因为你只是要增加一颗喇叭嘛，哦，还要是增加购买一颗喇叭，哦，这个就是喇叭，那3台都已经改好了哦。那我现在测试一下给你听哦，就是你随货就是寄回来的这个遥控器啊，上面有电池的，我就通通用你的电池啊；没有电池的，我没有在，就是你，反正我就你寄来什么样的东西，我就寄回去什么样的东西哦。就是每一台，这3台里面就只有一台有寄变压器，啊，其他2台没有啊。这个遥控器就是有电池，有的有电池，有的没电池啊。那我都是配对放好啊，这一样的原来的寄回去。哦，那现在先测试一下哦。另外，你其中有一台的那个插孔哦，这个喇叭的插孔坏掉了，我也帮你换掉哦。OK，好，那现在测试开电。这样关掉啊。好，OK，因为这边是 A、B，啊，这个是 C，啊，按这个键是这2台一起响，啊，按 B 就是这个嘛，啊 C 就是全部都响，啊，这个是关掉，啊，就跟以前一样，这个我没有改，大概是这样，我今天就寄回去，那货款再麻烦收到之后再汇给我。